你能快点吗你？我也没停啊。你没停，你倒是快呀你这么慢，哪有你这么做生意的呀？行，打包还是直接吃？打包。行。啊，吃一口吧不行？吃一口。好点，让我吃一口，让我尝尝。行，我给你弄个小点吧，帅哥。你刚才不小心，你给我弄了一呼啦片。好的，小点也行，小点也行。别急，知道吗？这个东西你要细嚼慢咽。细嚼慢咽。你吃快的话容易卡嗓子眼儿，怕给你呛死了。